觉得厕所是整个房间问题最大的，外面的地板全湿，隔壁在打呼的声音，我听得一清二楚，你绝对会被吵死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海丽，欢迎来到海丽的饭店挑剔系列。我现在人在新加坡，之前我来新加坡是住它的高级5星级饭店，一个晚上要破万元的皮克林森林饭店，我觉得我住得非常舒服。但是很多人跟我反映说，海丽，我是新家带眷来新加坡，可不可以有特色的饭店，但是住宿费不要拉到破万元那么高？我有听进去，我就做了功课，发现说这里其实是 Maxwell 附近牛车水大厦附近有一个饭店，它有地利之便，它又非常有特色，它外观又非常漂亮，就是我身后的这一排蓝色的 Kesa House。它是 Oakwood 它系列饭店里面精选之一。我觉得我那时候搭车来到这一区的时候，这里给我的感觉很像是我们台北的西区大稻埕那里的感觉。这里的所有建筑都非常有特色，而且那个建筑物里面其实应该都有翻新过，所以加入很多新的元素，很多潮店，很多看起来很猛的餐厅。我住的这个 Kesa House， 它不止2楼、3楼是住宿的饭店之外，它其实底下有4个餐厅，都各有特色。重点 Google Map 上面评分数都很高，所以我觉得这里不只有地利之便，然后又有一些吃东西之便。如果你在惜家带眷带小朋友堪腰，直接去楼下吃饭就 OK。但是啊，我现在是入住完3天2夜的状态，我必须说这个饭店不适合2种人。如果你是早睡的人，这一集先关掉啊，不用看了，因为它在晚上12点之前非常吵到爆。然后第二个，如果你们家有一些长辈需要用辅具、轮椅，或是小朋友推车，或是你行李非常多的人，这间饭店因为它的高低落差的阶梯有点多，所以我觉得会造成你的麻烦。这2类人就不适合这个饭店。但如果你跟我一样外貌协会，看这外观直接被收服的，直接跟我进去开箱吧。其实我蛮喜欢 Kesa House 它的公共空间，可以看到从电梯一出来，这里它直接舍弃一个客房的空间来给你当一个教育厅、客厅。然后我在 check in 的时候，服务人员其实有说，如果你有当地新加坡的朋友要来找你，是可以来这个公共空间一起聊天、一起玩桌游，还不错，很舒服。而且每个角落真的都可以拍照，很漂亮。如果你是要用电脑的充电插座区，我觉得这里与其说饭店，它更像是设备很完全的民宿的那种感觉。一进来房间绝对直奔。我为什么要订这个房间？吊阳台，但不得不说，这个阳台比在订房网站上面看到的照片还要小一点点，但不减我对它的喜爱。它这里其实，在小小的空间里面，还是摆了2个藤椅跟一个小桌子，而且它的隐秘性维护弄得很好。其实旁边的墙啊都弄得很高，就算正隔壁就有其他房间，我只能听得到他们讲话的声音，但是不会看到人，所以我觉得尴尬感是大大减少。但因为早上下雨，所以椅子有点湿湿的，我就不坐了。但在入住的这2个晚上，其实我都有去 Seven 买点东西吃，买一些饼干放在这，享受新鲜空气。重点是新加坡的晚上偏凉，然后不会黏腻，所以我觉得是蛮舒服的一个气温，很适合躺在这里享受一下。然后进来房间也是比订房网站上面看到的照片还要小一点点，但是它的风格其实跟它的大厅啊外面一样，很适合你喜欢拍照的人来各个角落拍照。订房网上面是说这个极品客房它是18平方公尺，所以看到其实相对局促一点点。它如果要上床上的话，就1个人在可以这边上，不然就是从底下。然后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全身镜，然后小地毯，这边过来就是床。然后一进来，我第一个印象，床怎么这么高，很高的。你们看，我上床还要跳一下才到得了啊！所以如果家里是长辈或小朋友可能要那么爬的，然后床很高，然后看一下它床是什么品牌。它床垫品牌是席梦思，然后床的大小就是标准双人床大小，没有另外加大。可以看到它旁边也是附2个枕头，一个扎实，一个偏软，然后不是 Q 的。但其实我觉得我这2天因为在新加坡真的玩得太累了，我一下来直接昏睡，所以其实睡得不错。然后可以看到旁边这有办公区，还有电视。比较尴尬的是，因为它前面这里想保留窗外的景色，所以这里不能架电视，我们不能合理的躺在床上的同时看电视，变成只能侧边。这几天我是这样睡，我是这样先看完电视，
要是这样睡觉，所以它就是你要有点歪着腰看这个电视，而且新加坡的电视很神奇，我打开可以看到台湾的电视节目，小明星大跟班、型男大主厨这里都看得到。所以如果你来新加坡太多天，想要回味台湾味，开电视就有台湾口音，很到地。然后可以看到这边，其实这几天因为我是来工作，所以我还是有用电脑的这一些需求。这里有个小椅子，我就在这里办公。我觉得这个办公桌算蛮长的，然后我所有的充电需求一应俱全，而且它真的很棒。值得夸赞的是它3个插座 all in here， 所以我要充相机、充手机、充电脑，3轴全部在这里就可以完成。我觉得真的很棒，全部整合在一起，而且它插座都是万国插座，所以自己都不用再转接头，值得可赞。然后吹风机，必须说啦，我这次住3天2夜，2天我都有洗头。但原因不是吹风机，因为新加坡太热，我全身满头大汗，流汗黏腻到我觉得不行。但这个吹风机因为我看不出是什么牌子，我觉得风量算中等，但是因为它很热，所以吹就会一直流汗，要分3段式吹头发。这个给大家参考，因为它没有任何 logo， 所以其实看不出是什么品牌。但我就是3天洗了2次头啦，算是2023新标准吗？然后这个电视是 Samsung 的，大概有快50寸的大小，这也还不错。再来往我们小吧台这边可以看到，它的走道真的偏窄，只能1个人通过。然后床的旁边这里直接就有开关，你所有的阅读灯的开关，你都直接在床的旁边伸手就可以去调整。再来还有一个总开关，如果你真的要睡觉要全黑，就直接这样关，我觉得也蛮方便。然后一样万国插座 USB-A 的插座都有，这也真的不错。然后旁边这边算是它的小吧台，说一应俱全吗？好像工具设备都有了，像热水壶、水杯，然后这里就没有提供瓶装水，它在外面公共空间那边有饮用水的那个开关，可以自己拿这个玻璃瓶去装饮用水进来喝。下面冰箱也有，但冰箱里面是空的，这里面是我刚刚去 Seven 买的。我跟大家讲，这几天迷上喝这个饮料，鸭屎香。我那时候想说鸭屎是什么味道，好想喝。结果我 po 完限动，大家跟我分享说鸭屎是一个茶的品种。瞬间有点失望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个我就是买回来冰在冰箱喝，然后这里我很认真的打开空的，里面没放任何东西，所以如果你是常住型旅客，这里是可以当你的储物空间。然后回到我们进来房间走廊的部分，走廊这里就比较宽敞一点点，你拖着行李是可以很顺利的进来，而且它这里其实规划的不错，放行李的空间你值得放、横着放都放得进去。我原本以为这个是吹风机，结果没有，是熨斗，然后跟熨斗的那个板子都有，所以不管你是真的出游啊、商务出差，或是衣服不想照做的人，这个工具配备其实给的蛮足的啦。可以看到它的这些铁件、透明件跟木头，我觉得搭配的很好很像那种很有风格的文青小店会做出来的风格。尤其它的厕所，其实我那时候一进来，我是被它厕所吸引，觉得这个黑白色系好漂亮。但是我实际使用了2个晚上，我觉得厕所是整个房间问题最大的。我跟大家说，我觉得厕所的问题绝对不在它清洁，清洁是过关的。我一进来使用前，我都有检查过一次，清洁 OK。但是它的设计，这个厕所你看，我从房间上有一个坎，这个一个坎就有可能让长辈或小朋友有可能有跌倒的风险，我觉得这要特别小心。再来，它厕所空间真的是把机灵地运用到它的极致。你看这个马桶前面吸入空间极小，我身高169公分的女生，我的膝盖都有好几次差点撞到这个尖尖。大家知道膝盖撞到这个转角尖尖有多痛吗？所以如果你是大高个儿、长腿妹妹，这有可能会 K 到。再来到它的淋浴间，然后看到淋浴间，它其实空间也算局促，但是1个人洗绰绰有余啦，还 OK。然后我那时候就看到这个门，它有写 I do not fully close。我想说因为它不是那种气密门，应该会有一点点漏水的状况。我想说还好啦，还好。它这个太客气了，结果我发现他说没办法完全关，是这样，没办法完全关，然后漏这么大的口气。我那时候关门的时候，我真的笑到爆。我们以为是就是可能没关好啊，水从那个缝跑出来，没有，是从这个缝。所以我正常的洗头洗发，外面的地板全湿。然后变成我踩出去的时候，脚冰冰凉凉的那个水，所以我就觉得有点不舒服。这个门它没有谦虚，它是真的关不起来。然后重点是这个 K3 House， 它里面没有附拖鞋，所以我变成我外面这里全湿的时候，我踩出去，我会觉得整个脏了，有点痛苦，有点不开心。这个事情为什么不能再做一个小板，然后把它整个关起来？看不懂。然后可以看到它这边一应俱全啊，花洒、莲蓬头，然后它的这些金属件配备都弄得很整洁、很干净。然后它的备品是这个品牌，然后后面我有看说明，它是说来自纽约的品牌，蛮香的，就分享给大家。这2天都有洗头啦，好不好？
现在也差不多时间退房了。这一间 K 沙 House 它是下午3点可以 check in， 12点退房，12点退房真的。因为最近很多大饭店都移到11点退房。有点仓促，12点退房，然后把行李寄来这，带大家逛逛这附近。然后其实 K 沙 House 对面这个东亚餐厅，它是类似香港的那种宾式茶餐厅。然后你看左边这个 Potato Head， 我那时候来的时候查功课，它的 Google Map 评分也很高哎，反应两极啊。有人说非常好吃，观光客必来啊，也有人就说这观光客店，但大家就自己衡量。然后我是错过了，它现在还没有营业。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我有查到的资料分享给大家。然后其实这里往那里走，不到100公尺，这里有一间 Seven， 然后这里其实沿途都有餐厅，然后这个咖喱饭看起来非常好吃。这里全部都是早上是餐厅，晚上直接变身餐酒馆。然后我们过去对面，然后可以看到这里东亚前面就是一个完美拍照区，可是这里要特别小心，因为你看车来车往的，你很有可能会被撞到，所以要建议大家不要站在路这边，站上去，应该会比较确保你的安全。那可以看到这里楼下就是 K 沙他们底下的餐厅，其实都各有风格，而且好像都是异国料理。然后前面还有意大利餐厅，美式的。然后这一间就是我住宿的房间的正楼上，它是一个 pasta bar。老实说，我跟大家讲，我在订房的时候，我想说住在餐厅楼上应该是利大于弊，因为想吃东西的时候随时下去吃。但我觉得是因为它这个建筑物是老建筑物再去改建的，所以它隔音基础设备没那么好，好吵。他们楼下餐厅一定会放一些背景音乐嘛，然后他们可能音响是架在天花板，刚好跟我2楼的地板相连。我脚踏在我房间的地板上，我会感受到咚咚咚。差点跟着一起跳，我想说我要不要下来跟他们说音乐大声一点，我在楼上也跟着听，因为那个声音就有点像闷闷的，但你可以听得非常非常清楚，变成有点吵了，不是说可以很完全的享受那个音乐。然后我是礼拜4入住，礼拜6退房，所以我经历 Friday night， 但我有观察，礼拜4晚上跟礼拜5晚上一样吵，但它这里其实有吵个规范，它大概在晚上午夜12点左右，声音就没了，所以就看你可不可以接受啊。我自己是晚睡型的人，所以我自己觉得还没有到完全吵到我晚上睡眠时间。可如果你是12点以前要睡觉的人，你绝对会被吵死。然后 K 沙 House 往前走不到100公尺，也是这里附近著名景点象牙寺。可是这个算是寺庙啦，建议大家如果没有穿着得体，或是你不确定这个宗教它相关规范的话，建议先不要进去，到外面拍拍照就好了，真的很漂亮。然后刚刚有讲到说底下很吵啊，其实我算是腹背受敌，因为建筑物真的是比较老旧，所以隔壁2个房间的间隔，我觉得可能也比较近，所以隔壁在打呼的声音，我听得一清二楚。所以呢，这边提醒大家，它这个房间不管是平假日都有可能被楼下的餐厅音乐所干扰到，但是过了12点是 OK 的啦。隔壁打呼声那个会到早上，可是那就是凭运气啊，我觉得真的比较衰。我跟大家讲，很多人说海丽你是不是故意找那种评价很低的饭店？我发誓，虽然叫挑剔，但我希望我是找到一个很完美的饭店，让我挑剔不出来。但是真的这一次，我以为我都做足功课嘞，我在那个订房网站上面看，这一间 K 沙 House 它评分9.2颗星，就是评分很高。其实之前我依照订房网上面的分数来订，都没有踩到雷，9分以上其实已经算是很不错的饭店。而且它其实18平方公尺的房间，2个晚上要13414，一个晚上6000多。老实说，我觉得有点偏贵，但是我就是看在它分数那么高的份上，咬牙定下去。结果有点吵，但我就是照实反映给大家啊。可是拍照很漂亮，地点点位很优越，这件事也是它的优点，一样也是照实分享给大家。好，所以今天这个 K 沙 House 的体验分享给大家，挑剔系列有挑到一些毛病，就看你会不会介意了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海丽这一系列饭店挑剔系列，拜托帮我按个赞，也别忘了订阅。我是海丽，每一则留言我都会看，大家拜拜。